我还对你说，那些杀死你妈妈的敌人，并不是坏人。他们那么做，因为他们是军人，必须尽自己的职责。就像爸爸是军人，也要在战场上尽职责，去杀死敌人一样。我记得，爸爸，我当然记得。要知道，那是上世纪80年代，您对我的那种教育是很另类的，不被认可。如果传出去，足以毁掉您的军旅生涯。您想挖出我心中的那颗仇恨的种子，不让它发芽。从这一点，我就知道您是多么的爱我。我直到现在也很感激。但是没有用了。是的，当时我只是对那种叫职责的东西很好奇，它竟能使军人们互相厮杀而不记恨。但我不行，我还是恨他们，还是要让蜜蜂去蛰他们。我听了你的话，很难受。一个孩子有失去母爱的孤独和悲哀生出的仇恨，是不容易抹平的。能消除这种仇恨的，只有母爱本身。您意识到了这一点。有一阵儿，有一个阿姨常来家里，她对我很好，我们也很合得来。可不知为什么，她最终也没能成为我的新妈妈。小云，
当时我多为你想想就好了。后来，我慢慢适应了没有妈妈的生活，心中那幼稚的仇恨也随着时间消退，但那种有趣的游戏却从来没有停止过。种种幻想中的武器伴随着我的成长，但武器真正成为我生活中的一部分，还是从那个暑假开始的。那是我小学2年级的暑假，您要去南方参加组建海军陆战队的工作。看到我得知这个消息之后，很失望，就把我也带去了。部队的位置很偏僻，我周围没有别的孩子。在您工作忙的时候，都是您的那些下级和同事们陪我玩。他们都是些野战部队的军官，大多没带过孩子。他们给我最多的玩具就是子弹壳，各种大小的都有。我拿它们当哨吹。有一次，我看到一个叔叔从弹夹中退出一颗子弹，就闹着要。那叔叔说，这不是给小孩玩的，小孩只能玩不带头的。我说，那你就把他的头拔掉再给我。他说，那就和我以前给过你的那些弹壳一样了呀，我可以再给你更多的。我说不行，我就要这个拔了头的。小云，你就是这样，看准一个目标就绝不撒手。那叔叔被我弄得没办法了，说好吧，但这不好拔呀，我给你打掉算了。他把子弹压回弹夹，提着冲锋枪到外面，冲天开了一枪，指着蹦到地上的弹壳说：“喏，拿去吧。”我却没有捡它，瞪圆了眼睛问：“弹头去哪儿了？”叔叔说：“飞上天了，很高很高。”我说：“怕后面那声“咕”，是不是它飞的声音啊？”叔叔说：“是啊，云云真聪明。”说完，他又冲天打了一枪。我再次听到了子弹穿过空气的呼啸声。
叔叔说，它飞得很快，能穿透薄钢板呢。我摸着冲锋枪，温热的枪管，过去游戏中幻想出来的种种武器，顿时变得那么软弱无力。眼前这个现实的武器，有了不可抗拒的吸引力。那些军旅中粗线条的汉子们，看到一个喜欢枪的小女孩，都觉得很可爱，就继续用枪使你高兴。那时部队上的弹药管理远没有现在这么严，很多退伍兵都能带走几10发子弹，所以他们有足够的子弹让你玩。最后竟发展到让你开枪。开始还帮你扶着枪，后来全由你自己拿枪打着玩了。我知道了，也没在意。那个暑假结束时，你都能自己把冲锋枪指到地上打连发了。那时，我抱着枪，感受着它击发时的颤动，像其他的小女孩抱着一个会唱歌的洋娃娃。后来，我又在训练场上看到了轻重机枪的射击，那声音在我听来不刺耳，倒像一种让我欢乐的歌唱。到了假期结束时，我在手榴弹爆炸和无后坐力炮射击时都不捂耳朵了。以后的假期，我也常带你到一线部队上去。这主要是想多些时间和你在一起。同时，我也觉得，部队虽然不是孩子待的地方，但毕竟是个比较单纯的环境，所以你待在那里也没什么害处。但我真的想错了。在那些假期中，我又接触了更多的武器。基层的军官和战士都喜欢让我玩那些东西，他们觉得那些东西是他们的骄傲。
依照他们童年的记忆，武器也是一个孩子最好的玩具。在别的孩子只能摆弄玩具枪时，我能够玩真家伙，是种幸运。教孩子开枪也是他们的一种享受，只要多注意些安全就行了。是啊，我记得那是陆战队的组建初期，实弹训练很频繁，除了亲自操作轻武器外，你还见到了更多的重型装备的实弹射击，像坦克、重炮、军舰什么的。在那座海边的山头上，你曾看到过军舰上的重炮对岸轰击，见到过轰炸机向海上目标投下一排排的炸弹。爸爸，最令我铭心刻骨的是第一次见到火焰喷射器。我激动地看着那条呼啸的火龙在海滩上洒出一片小小的火海。陆战队的一位中校对我说：“云云，你知道战场上最可怕的是什么吗？不是枪，不是炮，就是这东西。”在南疆战场上，我的一个战友被他的尾巴舔了一下，结果他身上的皮一碰就掉下来，活着还真他妈不如死了。就在野战医院，他趁人不注意，用手枪自我了结了。当时我就想到，最后在医院见到的妈妈，她全身的皮肤也都溃烂了，她的手指肿胀发黑，连用手枪自我了断都不可能。这经历可能会使一些人一生远离武器，却也会使另一些人迷上它。我属于后者。恐怖的机器潜藏着一种力量，正是这种力量像毒品一样的迷住了我。小云，武器对你的影响，我以前也有所察觉。
但没太在意。直到那次海滩靶场上的射击训练，项目是搬用机枪对海上近岸目标的射击。这个项目难度很大，因为海上目标起伏不定，轻机枪在海滩上射击时，支架又容易在沙中陷下去。结果战士们的成绩都不理想。那个上尉连长喊道：“你们这帮孬货，现在让你们看看，你们连个女娃娃都不如。来，云云，让这帮废物开开眼。”于是，我趴在沙滩上，打光了2盘子弹，成绩都是优秀。当时，我看着喷火的机枪在你那双白嫩的小手中稳稳的震动，那是一双12岁小女孩的手啊！我还看到枪膛的残气吹起你那小额头上的刘海儿，我看到你的大眼睛映着枪口的火光，还有你目光中的那种狂喜和兴奋。小云呐，我当时吓坏了，真的吓坏了。我不知道自己的女儿是怎么变成这样的。您当时拉起我就走，就在陆战队员们的欢呼声中把我拉走了。你愤怒地告诉在场的所有人，以后不许让我的女儿摸枪。爸爸，我第一次见您生那么大的气，以后您再也没有带我到部队上去，在家里，您抽出很多的时间来和我在一起，即使影响了工作，也在所不惜。你带我涉猎音乐、艺术和文学，开始只是清新宜人的那些，后来就更经典、更深入了。我想培养你一个女孩正常的美感，把你的感觉从那种可怕的倾向中矫正过来。